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叮当妈妈，开饭啦！今天吃的是芋泥粘粘糕，还有黑森林蛋糕，还煮了一个炸酱面，特别想吃炸酱面。今天给叮当炖的小鸡腿肉。先吃一个这个芋泥粘粘糕，我们俩在店里等了10分钟，现做出来的。新鲜现做的就是不一样，会拉丝。今天的芋泥味儿特别重。这个炸酱面是甜辣口的，最近还挺辣。最近我关注的主播基本上都在吃必胜客的那个自助餐。他们家这个黑森林我还是第一次吃。来尝尝。它这里面特别多的巧克力碎碎，颗粒感还挺强的。好像不对焦，在这儿对焦。你看它这里面的巧克力豆特别多，感觉今天吃饱了呢。这块不吃了，给老头留着吧。把这个吃了，老头不爱吃这个。其实我觉得吃麻薯类的东西，不在于它有多好吃，乐趣在于它能否拉出一个长长的丝。